欢迎收看最在地的大新店地方新闻，我是周文萱，首先带你掌握今天的新闻重点。因为疫情影响，血库频频告急，新店中正路的老字号包子店做公益，捐血就送包子，号召民众捐血纾解血荒。新北市议员陈怡君结合摊商捐赠水饺等暖心食材给新北市消防局第四大队，感谢他们的辛苦。新冠肺炎疫情进入三级警戒以来，华山基金会划拨捐款锐减八成，期盼大众线上送爱关怀独老。新北市社会局与儿童福利联盟合作推出防疫安心包，让亲子可以在家一起玩，纾解压力。今天的新闻深一点要来探讨大丰国小四年来实施双语教学的成效。为了要号召民众慷慨挽袖捐血，新店中正路上面的一家老字号包子店在每一年的八月份都会举办捐血送包子的活动。尤其是今年受到了疫情的影响，全台的血库频频告急，因此老板呢就赶紧站出来疾呼民众赶快来捐血抢救血荒。在新冠肺炎疫情影响下，全台血液库存量都严重不足，特别是在北部地区。为了号召民众慷慨挽袖捐血，新店区中正路上这家已经开了20多年时间的老字号包子店，八月份也将举办捐血送包子活动。老板周世华说，他每年都会在八月与新店捐血室合作，举办捐血送包子公益活动，希望可以借此号召社会大众共同响应捐血。跟往年一样，从8月1号到31号去捐血室捐血的话，我会有兑换券在护理师那边，250是1张，500是2张这样子，可以来到我店里来换我的产品这样子。周世华表示，以往八月因为天气炎热，民众不想出门，导致夏季血荒。今年还碰上了新冠肺炎疫情搅局，所以呼吁所有捐血人发挥爱心，响应捐血。像今年是有疫情的关系，有的人都不敢去捐血室捐血啊。现在可以比较松绑了哈，希望大家有空每天都可以去捐血，因为捐血中心很多大点都礼拜假日都没有休息，都可以早上9点到下午5点都可以去捐血。国内疫情逐渐趋缓，新店捐血室期盼社会大众可以踊跃响应捐血活动，捐血一代救人一命，捐出您的热血，帮助需要用血的病患。记者陈平、张文琪，新店采访报道。新北市议员陈怡君和中正商圈自治会摊商合作，日前捐赠了手工水饺、包子和馄饨给新北市消防局第四大队。希望辛苦对抗疫情的消防弟兄们随时都有热腾腾的食物可以填饱肚子。继赠送暖心餐盒感谢医护之后，新北市议员陈怡君的第二波暖心行动来到新北市消防局第四大队，这次带来的是中正商圈自治会摊商的手工水饺、包子以及馄饨，希望能够帮助消防弟兄将冰箱冷藏库填满，让他们在执勤之余随时有热腾腾的食物可以填饱肚子。确诊人数有3位，到这两天已经降到个位数了，我觉得我们这些市民只有利用这样的方式来感恩这些第一线的消防英雄。那我们也在想说，因为他们的时间非常不一定，所以没有办法像我们送餐点到医院一样，所以我们就想说帮忙用一些可以及时的可以就是加热之后就可以直接吃的，像水饺啦、包子啦、馄饨。收到这次的爱心食材，第四大队的消防弟兄都相当感谢。大队长高宗奇表示，这些物资给了弟兄们满满的元气，大家不管在何时都不愁没有热食，可以继续好好打拼。这次疫情期间，其实同仁都非常辛苦，我们要长时间在这边待命。那因为疫情的期间，所以其实很多餐厅也都没有开，那我们在用餐上也会有一些问题。那议员这次送我们好吃的包子、好吃的馄饨、好吃的水饺，就是真的是给消防人员很多的打气。然后我想这样的水饺还有这样的包子、馄饨，除了温暖消防人员的心，也填饱我们的胃，也温暖我们的胃。陈军议员指出，站在第一线的消防弟兄在疫情期间真的十分辛苦，所以这次的活动也结合了生意受到疫情影响的中正商圈自治会摊商，希望在感谢消防同时还能够照顾到摊商，帮助大家一起度过难关。记者陈明、张文琪，新店采访报道。
新冠疫情爆发后升级三级警戒，许多社福单位也连带严重受到了冲击。华山基金会这一个月来划拨捐款笔数锐减了80%，但是孤老服务不能中断，像是新店区天使镇镇长每一天都会送民生物资给三区里的孤老，希望大众能够多多利用线上捐款来帮助华山基金会一起来关怀长辈。华山基金会在全台设有400个社区爱心天使站，在新北市服务超过1400名弱势失能、失智、失依的长辈。但自从因为疫情升级三级警戒以来，华山基金会长期仰赖民众小额捐款的部分，划拨笔数锐减80%，收入下滑100多万，让华山基金会在长者服务上更加困难。而自疫情爆发后，华山基金会的关怀脚步没有中断过。像是在新店区，就有一位爷爷独自居住在山区，站长每周都会备妥民生用品带上山给长辈，让爷爷可以获得基本物资度过这段艰困疫情。华山基金会期盼各界能够多多利用线上捐款支持线上送爱，每个月1250元，让弱势长辈在餐食、就医或防疫的物资上都能够获得援助。邀请全台大众在疫情期间爱心不打烊，一同守护孤老。我在基隆，邀请你一起守护在地孤老。我在龙井，我在吉兴，我在万峦，我在高雄。民众如果有捐款上的问题，都可以拨打爱心专线2254-7923。记者陈小旦采访报道。防疫期间交报案件暴增，新北市社会局和儿童福利联盟合作推出了2000份的防疫安心包，里头呢有青年土、造型拼图等材料，希望能够让爸爸妈妈和孩子们一同在家游玩来纾解压力。市长侯友宜也在此呼吁家长们，如果有教养上的问题，一定要打电话对外求助。三级警戒持续，不少家庭的生活受到冲击，父母除了经济上的压力，又因为长期与孩子待在家中，冲突就变多了。根据统计，全国五月家暴通报量比去年同期增加了15%，新北市一到五月的家暴通报量也比去年同期增加了7.3%。因此新北市社会局与儿童福利联盟合作推出了防疫安心包，让亲子可以一起玩纾解压力。市长侯友宜呼吁，如果家长有教养困扰，记得拨打专线，让专家一起来协助。我们爸爸妈妈不知道要和我们的孩子怎么斗阵，有一个叫爸爸妈妈可以教养专线，0800-532-880，这条专线让我们怎么教我们的孩子。还一条，创伤复原咨询专线，那你如果遇到什么心情郁卒不好势，那买单怕0800-250-585。防疫安心包里头有青年土、造型拼图、舒压球、色纸等材料，目前已经先分发给在检疫所的孩童以及弱势家庭，希望透过防疫安心包，让爸爸妈妈和孩子可以纾解疫情期间的压力。记者杨邦友、张芳琪新北市采访报道。先让我们休息一下，待会广告过后，今天的新闻深一点的单元要来探讨大丰国小4年来实施双语教学的成效，我们马上回来。上网免行动，大新店宽频一居超大平宽 WiFi 6新时代上网，让你飙网有感，追剧顺畅，搭配高画质数位套餐，每月只要999，欢迎洽询2917-3939。疫情升温期间，提醒您做好防疫措施，保障你我健康。大新店提供各项不出门也能轻松缴费的便利管道，您可透过 LINE Pay 接口支付、橘子支付、线上刷卡、网络银行 ATM、
官网线上缴费等电子缴费管道，避免临柜缴费的人群接触。欢迎多加利用，让我们共同做好防疫，一起守护家园，台湾加油。在新店地区最早推动双语教学的是大丰国小。大丰国小从106年就开始推动双语课程，到现在已经有4年的时间了。而目前的双语教学最主要呢，是以4年级、5年级还有6年级的综合课程为主，采用 CLIL 的学科内容和语言整合教学模式。在学习综合课程的同时也学习英文，并且让学生实际运用，成效相当的卓越。行政院在108年宣示台湾要在2030年成为双语国家，希望借此提升国民英语力及增进国际竞争力。而新北市也在109年喊出2030年打造新北双语城，希望10年后每所学校都有双语课程，创造多元生活式的英语学习环境。You can say stop bullying now.大丰国小在106年就开始加入双语实验学校，也是新店区最早推动双语教育的学校。目前4、5、6年级每个礼拜都有一堂综合课，由外师和英语老师共同教学。这天外师润德王就规划了霸凌这个主题，除了带同学们了解何谓霸凌，也教大家制作反霸凌背章。We are going to make armbands like this.大丰国小校长李春芳表示，目前各县市公立学校所拟定的双语课程主要包括了 CLIL， 也就是学科内容与语言整合教学，以及 EMI 全英语授课两种模式。而新北市主要采用 CLIL， 让学生在学习学科知识的同时也进行英语学习，就是强调生活化、语境化，然后呢，可以从孩子们的一个生活里面去切入啊，譬如说从食物这一块呀，那我们的外师就会把他从他的母国文化带来一些食物的观念，同时根据我们现场孩子们的一个需求呢，他会设计很多的课程。像我印象中呢，最近瑞德王老师呢在上学期去做食物啊，后来做星座啊，后来又搭了防疫课程。CLIL 的优点就是将英语学习整合在学科内容学习中，让学生可以有更多实际应用的机会。此外，为了提升学生的学习兴趣，任德王老师也用更轻松活泼的方式引导孩子们主动学习，提出问题，并且增加师生间的互动，让孩子们愿意开口说英语。One girl and one girl. One girl and one girl. Teacher. No, no, no. Tell me.One girl in one girl. They fight. 这样的双语教学模式确实提高学生使用英语的频率，也让学生觉得双语课不再只是单调记忆课本上的知识，教学内容更贴近生活，因此比起英语课更有趣味性。双语课的老师他感觉就是比较贴近生活，然后英文课的老师可能就是讲课本里面的东西。一般的英文课就是教课文里面的东西，然后上双语课是双语老师会教我们一些像我们今天上霸凌，就是教我们不能霸凌别人，然后要当一个保护，就是防止霸凌的人，跟让我觉得跟课本不一样。谢黄启源老师除了是大丰国小的英语老师，同时也在综合双语课中辅助外师教学。他客观地分析，相较于英语课，双语课程提供给学生的是一个真实的英语学习环境，有更多机会练习，有助于加强学生的记忆。在我们的英文教室里面，我也是会说中文的人，他跟我说英文其实就是一种练习，可是到这边这就是环境需要，真实的需要，他必须要听得懂英文，甚至他跟老师有的时候有问题要问老师，或者跟老师做反应的时候，他必须要用英文，这是一个真实环境。大丰国小推动双语课程4年以来，最大的进步就是学生对英语学习的心态不再恐惧。
李春芳校长指出，他明显感受到学生对于外国人的陌生与隔阂感大幅的降低。双语实验教学这样四年下来之后呢，小朋友们爱英文，喜欢英文啊。那同时呢，希望在几年后的英语能力检测后面，可以看到双峰现象是消失的。老师都全部讲英文，所以我要努力就是多学一点英文，然后努力全部都听得懂，让我可能以后去国外旅行或者是去留学的时候，就是能更了解当地的生活，或者是融入那里的英文感觉。如果去国外的话，如果有发生什么紧急事件，可以用英文沟通。过去台湾的英语学习，往往是学生在教室学了，出了教室却不敢说。但借由双语教育的推动，创造外师与学生文化交流与沟通对谈的机会，让学生的英语听说能力又往前跨出了一大步。紧接着，让我们来看看 Bovea 提供哪些地方上的活动讯息。现在申办依据光纤上网指定方案加高画质数位套餐，每月只要999元，立即享马博电视电话，再享高画质网络摄影机，速洽2917-3939。防疫在家也要健康一下，每月只要299元起，同时申办光纤上网指定方案，再享一年 VIP 与网络摄影机，申办速洽2917-3939。新北市文化局推出艺游新北艺文数位平台，为疫情下的防疫新生活持续注入艺术文化教育。详细资讯请至文化局官网或艺游新北网站查询。新北市动保处推广动物医院远端问诊服务，饲主若有居家看诊需求，可以向动物医院申请线上视讯问诊，并以宅配方式取得药物，减少外出，确保自己与毛宝贝居家防疫安全。府中十五首次推出线上版夏日宅家动漫数位夏令营，自7月26日至8月11日，针对7至12岁国小学童，规划一系列时下流行的动漫主题课程。活动详情与夏令营资讯，请洽府中十五官方网站及脸书粉丝专页。以上更多的新闻内容，民众可以扫描画面左手边的 QR Code 订阅大新店的 YouTube 频道，或者是到我们的脸书粉丝团以及官网上查询点阅，欢迎民众可以多加的利用。我是周文轩，感谢您今天的收看，我们明天同一时间再会。